你们他妈真会扯！我操！行行行，好的啊，怎么看《刺客信条》日本那个《刺客信条》影是吧？我看了那个预告片。 哎，这个又搞政治正确，对吧？这个感觉有点绷不住啊，有点绷不住啊，这又搞政治正确。但是反正这个题材，我觉得还怎么讲呢？就是日本的题材确实是一直以来都想着《刺客信条》啥时候能做的啊，一直有点好奇的啊，就是这个要做一个日本题材的《刺客信条》会什么样啊？就是。 老黑刺客，我的确实呀、啊，这个我觉得这个真是这么辛苦，他们能找到这种现实中的这个对应的形象啊，这确实是个真人，居然是个真人真事儿啊，也得亏他们能找得到这个历史的这个相关性啊，也是非常厉害的，我觉得，呵呵啊，不错，微视点，微视点。